大家好，我们是云游兄弟，已经忙完回来了，非常抱歉呀，让大家久等了。昨晚我跟我哥到了陕西之后，连夜赶到了这个院子里面，就这个小院。呀，这嘴还是有点瓢啊。昨晚就在小院住下了，这山里还是非常的冷的，因为是晚上赶来的嘛，天是比较黑的。我哥也没告诉我，我们的院子后面距离大概有100米之内还有个火车道嘞。呜呼，火车来了！这个火车就在小院的后方。一天要跑好多趟的，而且每次到了这里之后都要按一下喇叭。哎，虎子，看一下虎子，哟，跑偏了。现在我们去小院，下面就是小院子了。虎子过来，大家看一下这个路，山间小路，特别有感觉。看一下虎子这个尾巴，已经染了一下。你看我这个发色，我跟我哥还有虎子都染了，因为从头再来嘛。这个发色是红色嘛，浅红色，代表的红火，蒸日上。对，我们还添加了一个新的成员，一只小橘猫。下面那边有条渭河。晚一些带大家过去看一下，没事也可以钓鱼。哎呦，还是有些滑的，刚下完雨。这边就小院子了。我记得除了朋友，我还做过你的叔父，你总喜欢跟在后面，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地上战争后就再也没有。大家觉得这个院子怎么样？左边是大山，拍一下；右边呢是大河，现在拍不到。我们呢就在中间。今天呢，我在这个四周转了一下，还是非常满意的。虎子，过来，回院子。现在带大家去院子看一下。还有这边呢。是不是种了好多花椒树嘛？这个地呢也是归我们使用的，暂时还不知道怎么用呢。这个小路啊就这么宽，这个路是我们进院子的主路。将来呢，这个地面啊还是要给它就是改善一下的。里面呢还种了一些菜呢，将来也是要规划一下，反正整体都要规划吧。虎子。这铁门将来也要换一下。虎子进来。进了门之后呢，来哥后退。虎子的小家，虎子以后就在这儿看门了，当守护神了。这边呢还有一个鱼池呢，我看了一下，里面还是有鱼的，有多少鱼我就不知道了。本来我想着拿着鱼竿给小猫钓只鱼吃呢，没钓出来。这水也是非常绿啊，应该好久没换了。等哪天天气好了，把这个水给换一下。我们将来去钓鱼了，也可以放到这里面，想吃了就可以随时抓嘛。然后呢，看一下这两边的菜地，这是原主人家留下来的菜地，他们没有在这边住，但是呢，会经常来这边种菜。也告诉我们这个菜我们想吃的话随便摘。对，现在这些菜属于我们的了。这边还有2个礼炮呢，昨天晚上我们放的，因为这边太久没有住人了嘛，就冲一冲，喜庆。看一下这边一共是5个房间，然后呢这边还有一个土房，一共是加上这个土房是6间，那边还有一个卫生间，还有一个仓库。然后呢，地方是特别的大的，就看我们怎么发挥了吧，怎么利用。看一下这边的沙发、桌子，这些就是我们能用的话我们就用，不能用的话就给它处理了。昨天晚上呢，我们2个住的帐篷，2个帐篷，一人1个。为什么没住房间呢？因为房间里面有一股发霉的味道，太呛了，根本待不住。
潮到那种墙皮啊都脱落了。等会儿带大家看一下。还有就是里面有一些家具嘛，原主人留下的家具。当然了，他给我们说归我们处理嘛，能用的就用，不能用的话就处理掉。这2天呢，我们把所有的房间的门打开，让它多通风，散味儿。这间是保持最好的一间房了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进门呢是一个卫生间，还有一个热水器，这边还有一个洗手池。这边应该就客厅了吧，里面放了2张床，一张大的，一张小的，还有衣柜呀、桌子啊、椅子都在这放着呢，原主人留下的。里面还有一个卧室呢，被子这些都归我们处理了，随我们处理。还有电视机、电扇，还有墙皮，你看这墙皮脱落成什么样了？越往里它越潮，尤其是这个板子后面都是潮的。你看这些，哟，这里面是土啊，土墙啊，这都挡道的。这柜子后面全是掉皮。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曾记得我。我带来了临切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？这里是一车厢。这位就是我们的新成员小橘猫。这猫耶，别慌，它刚来还有些不适应呢。这个院子，这个猫是我家里面的大猫生的，它一共生了5个，我家留了一个最好的、最好看的猫。它才几个月，5个月。虎子过来，挠它，挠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云游兄弟。后面的小院呢已经通风3天了，今天我们决定搬进去住了。这3天也一直都在下雨啊，我们2个有点遭不住了。冷的话倒无所谓，主要是太潮了。今天决定搬进这个土房里面了。这土房里面有炕，晚上就可以烧炕取暖睡觉了。这个土房呢是2间房，单独一个炕都占了1间，特别的大呀，我感觉都能睡下10个人了。现在呢来到了屋子里面，屋子里面呢有很多都是原主人留下来的，这有2个音箱，还有一个沙发，一个麻将桌，还有2个椅子，这边还有一个桌子。这桌子里面呢许多瓶瓶罐罐，这边还有一个椅子、电视机、桌子，这些都是要全部搬出去的。这个炕太猛了，都烧个大窟窿。全部清理出来，今晚我们也搬进来住，把炕也烧起来，开始干。我带来了临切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车厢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长几片好了，我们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房间呢已经搬的差不多了，现在只剩下一个麻将桌了。现在看起来是不是空间已经变得很大了？把这些膜都给拆了，通一下风。房间里面太潮了。
一拉就断。Good morning， 早上好。现在这里面变得已经很敞亮了，尤其是这个窗户一打开啊，空气都清新了好多。咪咪，小猫都先入住了。农村的自建房呢是只有使用权的，所以说这个房子呢是我们租下来的。这几天呢，我看到大家留下来了很多评论，今天呢就为大家解答一下关于这个房子的租期和租金吧。租期呢，我们是签了10年的租期。租金呢是每年交纳3000元，平摊下来每个月在250元左右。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这么大个院子，包括那边的菜地种的花椒树，地方呢还是特别大的。当时我来到这儿看了之后呢，就比较喜欢，然后了解一下这个租金呢，就更心动了，所以说就租下来了。我们两个呢也没有太多的资金去买一些新的家具去改造它。我看了这房间里面有很多老家具，都是实木的，那个品质特别好，只是说了有点破，有点旧。这个呢，实木的家具是有很大的翻新价值的，所以说我们两个会只买一些材料，然后把这些家具呢翻新一下，改造一下。这样呢也为我们的改造省下来一大笔资金。我觉得这个院子改造最费劲、最费资金的应该是墙面还有屋顶。还有这个院子吧，像家具之类的，里面的家具是有很多的，足够我们翻新使用了。我们两个打算在2万元左右去改造这个院子，目前是这么规划的吧。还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我们为什么不回家改造，而是在这边租了个小院改造？不怕浪费吗？其实我觉得并不浪费啊。因为我们是租了10年，而且这个地方呢是比较偏僻的，我觉得10年、20年都不会有太大的改动吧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个地方还是可以长期留下来住下来的。10年之后、20年之后，我们两个都多大了？都40多了，所以说我还是把它当做第2个家来对待的。这个地方的环境还是不错的。如果说我们的进度快一点的话，等到明年的夏天就可以接父母过来这里避暑，带着他们也看一看山呀，看一看水，游玩一下。我是这么想的。所以说这个房子呢，我们也会用心的去打造。我们两个就是花最少的资金改造最不一样的小院子吧。其实这个小院呢，目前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去改造。最近一直在做功课，大家也可以去评论一下，提一些建议。我们两个肯定会收纳大家的建议。这个小院呢，我们给它起个名字叫做云小院。云小院的意思就是这个小院不单单是我们两个的，也可以是大家的。大家有什么提议，想改成什么样子，我们都可以去这么去执行去做的。已经脱胶了，我得把这些胶粘一下，看一下。来，粘一下。我们两个先将就着用着。像这些家具啊，到时候翻新的话还得买工具呢。等工具到了，我们两个再翻新。长这么大还第一次烧炕呢，这个炕一烧啊，里面肯定就不潮了。今晚终于可以睡个好觉了。我们后院还有很大一片空地呢，这里面还种了2棵柿子树，尝一个。别看它小，一定很好吃。真甜啊，真甜，真的。哇，这边还有一个大石头呢。后院的空间地方都是特别大的，这边还有围栏，围栏以内呢，我们都是可以改造的。这边也是竹子，过来上面看一下。
这下面也是空地，到时候可以种一些花呀。想不到其他了，觉得可以改造一个后花园。大家呢有什么建议？看了一下后院，这火也灭个球了。吹一下，找个管子。咪咪，虎子去哪了？啊，咪咪，烟囱的通风系统呢正常，炕呢也已经热了，我们准备铺被子了。床呢已经铺好了，这4个被子呢是我老妈从家里面寄过来的，纯手工制作的棉被，一个都有8斤重呢。只不过前几天我俩在帐篷里面睡觉啊，这个棉被都受潮了，因为那几天一直在下雨嘛。今天正好放到这个炕上面烘干一下。我们的猫咪啊，随便撸，很乖的，都不咬人，也不干啥。现在呢，睡觉的问题也解决了。明天我跟我哥到镇子上买一些补给，就开始起锅烧油了。现在去村子上买2桶泡面，将就着吃一下，顺便找一下虎子。虎子自从来了这个地方啊，小伙伴可多了，天天来这边。虎哥，走，出去玩，他就跑出去了。虎子可喜欢这个地方了。虎子，回来，回来，去哪玩了？等着你拍视频呢，你是不是不想吃饭了？哎呀，疯了吧！虎子，虎子，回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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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家好，我们是云游兄弟，今天继续改造小院。上个视频呢，我们把土房子清理出来了，也临时入住了，但是发现了一个问题啊，土房子里面的旧家具已经把棚子下面的空间呀给全部占完了，没有地方放材料跟干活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决定腾出一块菜园子来放这些旧家具。土房子里清出来的这几张桌子呀，上面不是有很多瓶瓶罐罐吗？我们归纳了一下，放到这边了。大多数是一些工具吧，啥都有，看一下，切割机啊、邮电锯啊、锤子、钉啊、螺丝刀，啥都有。还有一半呢是一些垃圾，我们放到那边了。这边就收拾出来的垃圾了，好几大包，怎么丢都是问题啊，没有车子。先放到这儿吧。就腾这块地，里面的菜已经不行了，应该是空心菜了，全部都老了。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曾记得我？我带了菜已经清理完了，棚子下面呢放了许多旧砖，准备把旧砖铺到这里面，这样子放家具就不会受潮了。开始干！一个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你等晴天跑来，我们把枣种的开。我记得我只是为了那一个从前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。地面呢已经夯实了，砸了很多遍呀，砖也抱过来了，准备开始铺砖了。我们总这样重复翻历，却又重新开始。没有这来世再见，再次是一个相聚。地面呢已经铺好了，非常的棒啊！看一下，非常的平坦。这片空地呢，只是放一些旧家具和其他东西，空间呢还是非常足够的。现在开始搬旧家具。
现在看起来是不是产量多了，而且又干净？就天气不给力啊，这个雨啊说下就下了。还好我们的活呀干得差不多了，这边又清理出来这么多垃圾，这2天呢抽个时间把它给处理了。土房子清理的差不多了，等这2天材料到了之后啊，我们先改造这个土房子，试试手吧。这个冬天呢就在土房子里面过冬了。又遇到一个难题啊，这个是真的难呀。中午的时候上厕所，发现马桶堵了。刚我去捅了几次没捅开，心想不应该堵呀。后面呢，我发现是粪化池满了，应该是这边长时间不住人，雨水把它给填满了。这可真地道，刚入住2天就迎来了一个大工程。为什么说是大工程？因为这个粪化池啊，抽也抽不了，只能单了。等天气好了再搞吧。这个下雨天呀，我刚去看了一下，都受不了。根本没法干。房子前面呢种了许多白菜啊，这2天连吃带移的给它清理一下，到时候改造土房子的话可能会碍事。后面呢这边也不会种菜了，可能要搭建一个平台，就是休息区，因为这边有棵树嘛，到时候可以乘凉。休息区上面呢，到时候可以搭建一些狗窝呀、猫窝呀。看一下虎子玩回来了，刚给他洗的衣服呀，搞得这么脏。他还撒欢呢，坐。虎子呢跟了我们也有3年之久了，年龄也不小了，也该找媳妇了。等这2天搜一下，看哪里有狗市，给虎子去讨个媳妇，讨个小媳妇，从小就养着，培养一下感情，未来也不容易打架。准备去睡觉了，这个炕居然冒烟了，被子已经全部都湿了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能看得到不？哇，就感觉在蒸笼里面一样，这个烟冒的全部都湿了。哇！啊，不是火大了，是湿了。太湿了，特别的湿，你看那墙面都湿了。我觉得是这个土啊，长时间不烧炕太潮了，然后那个水蒸气就蒸上来了。跟你摸那个板，那个板，这个板子，你看，哇，你看这个板子湿成什么样子了，泥巴了变成。这边都湿了，这啥玩意儿？屎啊！现在是晚上的12点多，突然，太潮了，我们就加大火继续烧，然后就成这样了。猛了，这炕太猛了，太猛了！这枕头完蛋了，这枕头烧成这样了，这好棉花呀！太猛了，这炕。都能做饭了，哦，没法睡了。昨晚冻死，今晚热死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云游兄弟。自从来到这个院子呀，今天是天气最好的一天了。趁着天气好，咱们直接改造土房子。看一下这个天空，蓝天白云的，心情也好了很多呀。材料呢已经到了一部分，这白色的桶是地漆，这个大桶呢是刷墙的，然后这边是工具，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我们已经搬出这个土房了，顺便也打扫了一下。很多朋友说这个土炕需要翻新一下，材料呢我们已经买了，等材料到了之后啊，我们就翻新。这下面呢以前应该是一个烧炕的口，看一下都烧得不成样了。我们呢也要把这个墙面给改造一下。这个土房呢一共是3个窗户，通风性还比较好的。
这个窗户的颜色呢，我们准备给换一下，这个红色的不是特别喜欢。还有这个防盗网也准备把它给锯了，锯了之后呢，这个头就可以伸出来了。不然的话，现在看着像啥？可别扭了。戴上口罩，再戴上护目镜，先从窗户开始干。现在这个窗户看起来就特别通透了，亮堂的很。后面还有2个，现在去给它也裁了。居然停电了，太意外了！现在也锯不了了，我们去干别的吧。本来想着加快一下进度呢，没想到还停电了。我们先搞地面吧。这下面呢要抹一层底漆，地面一定要打扫干净的。扫完地面呢，这个地面还要擦一遍，确保这个地面是干净的。这个是底漆。地面干了之后呢，就刷这个地漆。然后呢，我们做的地面是那个水洗石，也不知道怎么样，很期待。开始刷地漆了。说着来世再见，再次是一个相聚。不多也不少，刚刚好。等几分钟凝固了，我们就上石料。把这个刷子盛点水泡起来，还能继续用。放在这儿吧。咪咪，过来，咪咪。虎子看着我抱着咪咪，他都有些嫉妒了。我们昨晚就搬进了这个房间，这个房间呢还是很潮的，一股潮味儿。我跟我哥呢就在这儿睡呢。看一下里面乱七八糟的，赶紧把土房子改造出来，搬进去住。太潮了，这都粉了。这墙皮一碰就掉，里面也是更严重。地面呢已经干得差不多了，现在开始铺石料。我们买的这个颜色跟土房子颜色是一样的，看一下。现在提到房间里去，哎呦，还挺重的。哎，我们直接到地上算了。我最亲爱的人，我最后渴望般时空世界远圈，可惜我是转弯，我们最终都会相见。地面呢已经涂抹完了，看一下。现在呢它还没有干，等它干的话效果会更好。刚好也来电了，我们现在继续收拾窗户。这样子确实好看多了，还剩下最后一个窗户。突然发现呀，这2个窗户的横梁不一致，一高一低，有点别扭啊。看见。现在把墙上的钢丝给拆下来。哟，大家看一下这窗户的横梁，知道是什么不？这可是火车轨道下面的木枕，火都烧不烂的。哎呀，太结实了。我们把这个木头呢搬到这个狗窝里面，这些木头是原主人留下来准备烧柴的，但是我觉得这木头挺好的，我们就保存下来，到时候可以做点东西。房子的里里外外呢都清扫的差不多了，大家看一下这边，这些都是烧炕用的。虽然说看起来很乱，但是这个冬天呀都已经烧的差不多了。这个棚子呢就保留下来了，不拆。然后这边的这个架子呀要给它拆掉，
将来这边可能要做一个小花园吧。看一下这个桩，这个桩就是那个窗户上面的横梁，可结实了。炕的材料也到了，我以为要明天到呢，刚好把炕也给补一下。人生第一次睡炕，人生第一次修炕，都让我给干了。现在把席子给拿出去。还是老样子，这个炕面要打扫干净的。第一次睡炕没有睡好，第一次修炕，看能不能把它给修好。老婶儿，上回。直接倒地上。我们用的这个炕泥呢，是防止裂纹、保温的，还有就是它不会起土。只是为了那一个冬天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。炕面已经铺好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这个地面和炕面满分10分的话，大家能给几分？现在就等它自然风干了。房间里面的墙壁还有吊顶是原主人做的，虽然说不是特别好看，但是我们后面会给它改动一下，装饰一种不一样的风格吧。我们在这边的棚子底下呢，临时弄了一个厨房，就在这边做饭吃饭吧。今天做一个辣椒炒肉。上一个视频呢，有朋友留言说让我们买一个炉子，就是这个炉子。这个炉子确实好用，烧炭的时候还可以把水加热，平时洗脚洗脸挺方便的。这个白菜呢，做成酸辣的，叶子其实没多少。回来，吃饭了，过来，跑哪儿去了？咪咪，咪，吃饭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云游兄弟，欢迎来到云小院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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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今天呢，我们改造土房子的窗户。土房子的窗户呢，远观还行，近看的话真的是惨不忍睹啊！本来想着涂一遍漆，换一个颜色就行了，但是窗户的状态呢太差了，看一下，非常的差呀。今天给它翻新了，我们需要把这个窗户呢给拆掉，然后打磨，恢复到最原始的状态。开干！这些裂缝呢都是被虫子吃掉的，后面还要补一补呢。先从荷叶开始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心。这边荷叶片上的螺丝呢都已经锈进去了，螺丝刀、电钻都拧不掉啊，现在只能把它给撬了。撬的时候小心一点，要不然把这个木头给撬烂了。哎，有效果。窗户上的玻璃呢，有的都裂掉了，我们拆的时候有可能会碎掉。这些都是陈年老胶了，都干巴了，拿锤子一敲就掉了。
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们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除了朋友，我还做过你的叔叔，你总喜欢跟在我的屁股后面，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。我以为玻璃会很好拆，没想到这么难拆呀、可算拆完了。现在准备打磨了，打磨的话时间会更久一些。开始干吧。把这个口罩给戴上，戴2层。这个粉尘很大的。看一下，已经磨好了，原木色，它原来的样子，怎么样？哼。窗户已经磨好了，大家看一下，跟新的一样。现在呢，就剩下2个框架了，让我哥来磨吧。窗户的框架呢也已经磨好了，看一下，有很多犄角旮旯呢是磨不到的，这个需要我们手工来搓。总的来说还是磨得挺干净的。中间这个横梁呢我们没磨，因为我们不要了，要把它给锯掉。这个窗户的横梁呢也给它锯掉，不要了。已经全部锯掉了，现在看起来就舒服多了。看一下我们2个身上战斗的痕迹。哇，刚好我们2个也好长时间没洗澡了。把这个窗户搞完之后，我们抽个时间去洗个澡。看这个地面都是红色的，现在我们开始把这些窗户架子呢上漆，上木蜡油。这个是我们买的木蜡油，桃木色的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第一遍呢我们就浅浅的抹一下，我特别喜欢这个颜色。已经磨好一个了，大家对比一下，这个是打磨过的，这个是涂上木蜡油的，更好看了，获得新的生命了。我要的呢就是这种效果，可以看到木头的纹理，又可以换一个颜色，不像是之前的老油漆，什么也看不到，只能看到油漆。我觉得这样子的话会更好看吧。后面呢我们会再涂上一层那个清漆，就会更亮了，更好看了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我？太阳都已经落山了，看一下我们的窗户，
没想到这2个窗户啊，干了一整个下午啊，开始拆，然后打磨，然后上漆，到现在已经晾干了，效果还是不错的。我们呢现在开始做饭吃饭，吃完饭之后呢，今天晚上呢把这2个窗户呢也上一遍漆，那边还有一个窗户也把那边的窗户给打磨了。今天晚上把3个窗户全部搞定，这个先放到这儿晾着吧，明天装上去看效果。绝对很惊艳。地里面的西兰花呢都快长大了，都起这个花骨朵了。这边是蒜苗，薅点蒜苗，薅点白菜，做饭了。这边还有这么多蒜苗。这边还有一块腊肉呢，这个腊肉是当时去我外婆家的时候带回来的，今天弄一块吃。蒜苗炒腊肉。看一下现在这个身上的粉尘，把这衣服换一下，然后洗个脸，这个头就不洗了吧，然后做饭吃饭，吃完饭继续干。这锅里面呢蒸的是鱼，然后再做一个炒鸡，这是半只鸡，然后一些土豆，这边是切好的腊肉，蒜苗炒腊肉，3个菜，3个都是硬菜。虎子，然后虎子的鸡胸肉，虎子2个，猫咪1个，真脏啊你！去哪儿啦？怎么才回来？咋这么凶？先把这个鸡给炖了，哇，已经饿得不行了。鸡呢已经炖好了，现在把它盛出来炒肉啊，炒腊肉。哎呀妈呀，太好吃了！开饭了，蒜苗炒腊肉，这边还蒸了个鱼，这边是炖的鸡。哇，太丰富了！把虎子的鸡胸肉给煮了，尝一下这个鸡。哇！这个鸡肉特别烂。快来抱抱，快来抱抱，我终于找。我们吃完饭之后呢，把这边的窗户呢也打磨一下。今天晚上把所有的窗户都涂上木蜡油，明天的话就装窗户。玻璃的话我们就重新买吧，因为那些玻璃都已经碎掉了。把虎子的鸡胸肉呢切成丁，跟狗粮拌着。最近虎子挑食了，不怎么吃狗粮了。咪咪，虎子，过来，过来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你一把，你一把，快过来吃，快过来吃。我带着一份重情。我们终于完工了，现在马上12点了，过来看一下我们的成果。这个效果啊，就是我想象中的样子，做出来呢也是这个样子。我们是
刷了一遍又一遍，每一次刷完等它干了再刷一遍，最终成了这个颜色，特别的喜欢。看一下，哇，很漂亮。现在只需要装玻璃就可以了。拿下来，我们现在只是暂时的放在那儿，只是让大家看一下。不过特别的满意，今天一天下来呀，很有成就感呀。这个窗户啊，主要是做的也比较喜欢。玻璃装的话，效果会拉满，直接拉满。我们装那种，就跟那个冰一样的那种花纹的那种玻璃，冰花一样。对，就跟冰花一样的，肯定很漂亮。来，这边的窗户呢也弄好了，也是很满意呀。这边的颜色会浅一点，因为这边我们刷的比较少，我不想在这边刷的太厚了，因为这边不晒太阳，所以说就浅一点吧。同样是没有装荷叶。对，明天把荷叶装上去，我们新买的荷叶，很棒，很赞。今天的改造满分10分的话，大家能打几分？弹幕打起来，嘿嘿，感谢大家打分哦。然后我俩等一下量一下玻璃的尺寸就休息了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云游兄弟改造山中小院。昨天呢花了30元买了一桶木蜡油，改造了3个窗户。窗户呢已经晾干装上去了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这3个窗户呢，我们是以最低的成本去改造的，改造出来的效果呢，其实已经很满意了。窗户的闭合是没有问题的，非常的丝滑。今天呢，我们改造房子的外围。这个房子呢，结构很特殊，墙面呢是由黄土夯起来的，房子的支撑点呢是由砖头垒起来的。这个黄土的墙面呢，我们就保留下来，我觉得挺好看的。我们就把这个房子的支撑点露出来的砖头呢，给修缮一下，然后改造一下。因为长时间的风吹雨淋呢，这些砖头呢都已经慢慢的粉掉了。我们呢就稍微的改造一下，规避一下风吹日晒吧。今天就用我哥买的杉树皮来装饰这个墙面，应该能挡一些风吹日晒。还有就是我哥买的杉树皮没买够啊，说等一下要把这上面的树皮削下来用。你可真能省啊！开始干吧。哒哒哒哒哒，我们就用气钉枪来加固。就这样虚度着年华。我们2个商量了一下，把这个狗棚给拆了吧，要不然定不过来，太难看了。日落之前，斜阳融在小河里，过了黄昏时，尝收获很满意。朋友打来电话说他在等你，见面有聊不完的话题。OK， 看一下整体的效果。哎，你还别说，就像那么回事。看一下这面墙，还行啊，还行还行。我们只是暂时的固定一下，等一下还要加固呢。这面墙。我们太小瞧这些木头了，根本扒不下来，扒了半天就扒出来这么一点儿。
根本就不够啊！这个墙面还有这么一块呢，这也算是完成了98%了吧，剩下那么一点点，先放在那儿吧。这个树皮确实是弄不下来，太干了。这些树皮总共是花了不到100块钱。刚才我弟呢用螺丝又固定了一遍，这种长的螺丝，现在就是非常的坚固啊，这每个地方都是固定了的，它已经很结实了。这个墙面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满分10分能给几分？这面墙呢，原主人又重新上了一层水泥，非常的坚固啊。但这颜色我们不是特别喜欢，准备给它换个颜色，换成土黄色，跟那个土墙是一样的颜色。现在给墙面上施点水，等一下好上灰。这边呢是我们买的涂料，黄土色的。这个涂料呢，我们只需要这一点点就够了，剩下的呢，就省着点用吧。这面墙呢很坚固的，只需要换个颜色就可以，所以说一小块了，抹完就完工了。整体呢就是这个样子。那一片都已经干了，现在看起来呢，这个门就有点不搭了。我跟我哥磨的，胳膊都酸了。不知不觉太阳都落山了。我弟呢，现在把这个门框里面也涂抹一下。窗户这边呢，我们也抹过了。把这边呢也清扫一下，也刷一点涂料。最后一点涂料呢也涂到这上面了，刚刚好。看一下今天的改造，天有点黑了，看起来就不是那么亮了。去哪里？因为今夜的风太和煦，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。虎子，过来，你去哪儿了？每到饭点你就过来了。今天晚上呢，我们炖一个猪排骨，这是那个，这不是排骨吧？这是那个后腿骨，里面放点这个土豆、莲藕，然后再炒一个番茄炒蛋，这2个就可以了。我跟我哥在这里住的够的了，因为这里老鼠实在是太多了，那老鼠比猫还大。晚上还偷吃我零食。啥也不说了，抓紧把土房子改造好，搬进新房子住。这个房子的屋顶我们也要改造，只不过要放到最后了。房间里面呢，这个地坪已经干了，还有炕上的这个炕泥也已经干了。明天的话就是改房间里面。我现在在蒸米饭，等一下呢让我哥炒菜。等我们搬进这个土房子之后啊，就把做饭吃饭的问题给解决一下。亲手打造一个厨房，看那个评论区有朋友讲说让垒一个那个柴火灶办，肯定安排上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吃完饭洗个澡就休息了，然后今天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吃饭的视频就不拍了，抓紧吃完饭去洗澡。今天用芦苇改造土房子的室内，看一下是什么效果。这个是废弃的坐垫，现在把它给拆了，用来加固芦苇。
衣服味道很安静，一切都是柔软又宁静，每个路口花都开在阳光里。这些竹片呢，如果不提前打孔会裂的。我给大家示范一个。看，直接就裂掉了。所以说要提前打好孔再放螺丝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。这些差不多就够了，开始安装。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，就这样虚度着年华，没牵挂，只有晚风轻拂着脸颊。钉上一块感觉还可以啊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现在全部钉上去，看一下效果。已经全部装上去了，看一下，还可以哦。现在装另一半了。光晚黄昏时常收获很满意。朋友打来电话说他在等你，见面有聊不完的话题。餐桌摆在开满花的院子里，已经完成80%了，效果立马就出来了。哥，拍一下。房顶，还有这个横梁，看一下，还有这边的插板也流出来了。这边还没有铺呢，等一下给它铺上。你也想念吗？不追不赶。这面墙呢也已经完工了，现在开始搞最难的，就是这个窗户了。这个窗户都搞了好久，这个窗户也是。开始。来。城市最完美的一天啊，你也想要吗？生活可以不那么复杂，就这样虚度着年华，没牵挂，只有晚风轻拂着脸颊。总有一天，我们会找到它。整个房间呢已经完工了，大家看一下，满分10分，能给几分？谁给的分高，给谁安排到这个房间住。无敌大火炕，谁睡谁舒服。房子的里里外外呢整的差不多了，大家觉得哪里还需要整改不？可以发表一下评论，给我们多提点建议。这是我们买的灯带，今天晚上把它给装上去，暖光色的。先插上去看一下，这个暖光色的灯带配着这个芦苇，就特别的好看了。今天晚上把它扣上去。
明天呢，我们的玻璃就到了，到时候给它装上去，再做个雨搭。很多朋友都说我们这个房子改造的像寺庙风，其实我俩改造的就是个禅房。到时候呢，邀请大家过来可以打坐嘛，一人再配一个木鱼，可美了。今天呢还搞一个抽水机，现在在抽这个小鱼塘里面的水，测试一下。这么小。明天呢就用这个抽水机开始抽粪了，单是不可能单的，要几十担呢。大老粗终于把房间改造出来了，这个冬天也太温馨了。开干！干！今天用这2根木头给窗户做个雨搭，2根呢是28元，1根14块，4米长。在网上买个雨搭呀，可能要好几十呢。今天用28元就搞定了。封顶大吉，土房子呢基本就完工了，今晚放个炮庆祝一下，哒哒哒哒哒。这就是我们俩兄弟在山里面盘下来的一栋小院儿。主房呢是5间瓦房，房龄的话应该有半个世纪了吧，比我们俩兄弟的年龄加起来还要大。这条路呢就是我们进入院子的主路了。院子呢除了房子就是菜地了，像这样的菜地呢一共有11块。房前呢有一条大河，房后呢有2座大山，我们的房子呢就在2座大山之中。院子的围墙呢是用这种铁丝网围起来的，刚才我们测量了一下，大概有110米。过年之前呢要把这些围墙给改造出来。最近呢我们一直在改造院子中的土房子，今天把房子的房顶给改造一下，这个土房子呢就算是完工了。这个房顶呢原主人铺了一层石棉瓦，但是我们2个觉得这个石棉瓦和房顶中间的距离呢太高了，我们决定给它降低一点。原主人把这个石棉瓦呢延出来了这么多，可能是为了防雨吧。现在我们把窗户呢做了新的雨搭，我觉得就不用再延出这么多了。这是我们提前买好的房顶茅草，这也是评论区的网友推荐的。这个茅草呢它是防晒、防水、阻燃的。我们2个呢先腾出来一个落脚的地方，这房子也太高了，这扔下去的砖头和木板，就这高度啊！我要是10几岁的时候闭着眼睛就跳下去了，现在不行了，现在怂了，不知道咋回事，看着都害怕。既然是路一定要转弯，哪个风景都漂亮。柔柔疲惫的房顶呢已经拆完了，上面有很多木头还有砖头，现在全部扔下去。看这些木头，我们准备把这些木头呢做成家具。看这上面有这么多绸子，最后一块木头，上面已经清理干净了。1、2、3，剩下的呢就简单了，我们只需要切7条5米长的茅草来铺整个房顶就可以了。把这个房顶呢稍微打扫一下，这个灰啊太厚了。
这个板子呢，我们是直接铺上去的，后面呢会用这个茅草给它包裹起来，然后再做固定。岁月很长，你看小狗在家，树叶会笑，风声在呢喃。茅草呢，我们留出来有30公分，这样就可以把墙角、墙边都给包裹一下。只要一觉醒来，床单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天下是这些茅草呢都要对齐，连接的地方呢后面还要加固呢。偶尔一眨点重量，也要紧紧的旋转，所以无论如何，只能早晚小小的笑就好，哭也好，今天就是明天。笑就好，哭也好。我弟说这板子非常结实，非要把板子全部铺了再铺草。他现在干活只能趴着。现在开始固定房顶上的茅草。房顶上的茅草呢是拼接起来的，所以说呢每一个拼接处呢都要好好固定一下。我弟呢就趴在这儿，一个点儿一个点儿的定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现在呢房顶已经全部固定好了，一直想看一下门前茅草的效果，还是挺不错的。这边的茅草呢还要做一下延伸，做一下修饰。现在看起来的话就巨丑。咪咪，先把多出来的茅草呢给修剪一下，然后给茅草呢做一个延长，把这个房边呢给盖住。茅草延长出来的长度呢，能够把这个房边给盖住就好，也不能太长了。再来点，再来点，再来点。好，可以可以。现在整个房檐的包边呢就已经差不多了。听一下周围的鸟叫声。我家的虎子和大橘现在已经是好朋友了，见面都要亲一下。现在看一下改造之后的样子，非常的漂亮啊！再看一下房顶吧。现在和白天的视频对比一下。你看小狗在家，树叶会笑，风声在呢喃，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天呢已经快黑了，现在整个村子都在烧炕啊，云雾缭绕的。带大家看一下我们室内的改造吧。别相信什么就把世界看成什么样，偶尔难以抓点重量，也要紧紧的旋转，所以无论如何，记得保管小小的光环，笑就好，哭也好，今天就是明天最好的答案，笑就好，哭也好，今天天空不知道
好的，嘿。家常豆腐。过油的。今天封顶大吉了，我弟呢请客吃饭，一份家常豆腐。快吃，饿死我！还有一个呢，还有一个肉呢，还有一个水煮肉片。好吃。这是我们刚改造出来的土房子，土房子里面呢有2盏灯，这盏灯呢是我们照着网图做出来的，出来的效果呢跟这个房间的氛围还是挺搭配的。旁边呢还有一盏灯，这盏灯呢就是我们手工搓出来的了。捡了一根头木棍，经过打磨抛光，然后开槽镶入灯带，它就变成了一盏灯。这盏灯呢其实是给这个横梁呢做一下装饰，做一点氛围。木棍灯的走线呢跟这个帽子灯的走线是走到一块儿的，所以说它俩的开关是同步的。关了，开了，呵呵。晚上呢我和我弟是在这炕上睡觉的，上面呢我们还没有来得及做任何装饰呢，就连一盏灯都没有。今天呢准备在这个位置做一盏吸顶灯，这3根木材呢就够了。2根60公分，2根50公分，用来做底托。底托呢已经切出来了，现在要切8根10公分的做增高。现在量的是吸顶灯的第2层。现在呢，整个框架已经全部切出来了，我们先组装起来。心情哭得再慢，也要留一扇天窗。岁月很长，你看小狗在叫，树叶会笑，风声在呢喃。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，只要一觉醒来，窗的洒满。这个灯呢，我们做的还是挺大的，现在开始定第2层。灯架已经做出来了，非常的粗糙啊，现在给它打磨一下。已经磨完了，现在看起来就比较圆润了。这边我还做了一个这样的，这边也是非常的圆润。这个呢是用来做灯罩的包边儿。云在头上吹不散，我扎在手里的棉花糖。
这个就是用来做灯罩的，我们买的亚克力板，但是买了之后发现是个透明的，没法用啊，这糊上去太丑了。于是呢，我们就提前做了一个，这上面都是卫生纸，然后用胶粘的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准备一个灯芯，然后用木板给它定一下，然后这么一固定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灯呢已经完成了80%了，周围呢我们都做了镂空，也是透光的。现在开始封顶，这个顶呢也是用这个板子，这是我们第一遍糊的纸没糊好，就有点丑，把它放到上面吧。道理的开朗，打扮平凡的日常，找到自己最合身的衣裳，只要自己够喜欢，至少还有温柔的眼光，还在夜里看月亮，星星铺得再暗也要留一扇天窗，岁月很长。现在这个灯呢就已经做好了，看一下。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灯呢已经装好了，现在这是没开灯的效果。我们把灯打开，哇，这么亮！开灯后的效果呢还是非常的亮的。现在整个屋子的灯已经解决了。狂欢，笑就好，哭也好，今天就是明天最好的。现在已经完全干了，看一下，抹了3、4遍呀，漂不漂亮？俩兄弟改造山中小院第11集，今天做个桌子。上个视频呢，我们做了一盏灯，然后看评论区的朋友讲还差一张桌子，今天给他安排上。这叫废物利用。第2根，第3根够了，先给它去个皮。看这木头里面的虫子，白花花的。木头呢已经全部削完了，过来看一下，看一下这边削出来多少虫子。居然不吃，白瞎了你大哥辛苦搞来的高蛋白。这2块板子呢用来做桌面。这个凹槽已经开好了，现在开始打磨。已经打磨好了，看一下，非常的光滑呀。这个槽也开得非常的完美。这个槽不行，这个槽开崩了，开坏了。
把这2块板子也给打磨出来。磨好板子，去找一根烂木头做横梁。这根木头够烂的。现在把这个横梁给打磨一下。已经磨好了，现在这个木头就可以用了。今天不是明天最好的笑就好，哭也好，自己就是自己最好的陪。昨天晚上本以为要完工了，后面呢我们发现了很多问题。首先是这一个柱子裂掉了，现在看起来呢就不是很完美了。于是呢今天早上我们加工，又做出来了一个柱子。这个柱子呢要比昨天的要大很多，也非常的稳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们昨天做的这个横梁，它已经被虫子给贯穿了。我们不管用火烧还是继续打磨，都有挖不完的虫子。你看这虫子都已经跑出来了，这虫子都已经露头了。这边呢已经被虫子给贯穿了，可以说这个柱子呢已经废掉了。我们要重新找了一个木棍，这个木棍呢就没有什么虫子，非常的结实，也非常的重。准备用这个木棍呢来做一个新的横梁。功夫不怕有心人，咱们继续干。这木头真结实，锯了半天才断了，用它做横梁肯定很完美。这个桌子的模样呢就已经出来了。这个横梁呢我们打了10厘米深，应该打到这个地方了，特别的牢固。这边也是一样的，看一下，非常的牢固啊，一颗螺丝钉都没有，随便造，可结实了。小桌子呢已经搬到房间里面来了，现在给它上一些木蜡油，还有清漆。这是原主人之前准备的柴火，现在就要成为实木小家具了。这个小桌子是真的很重，就这个大实木墩子，20-30斤重，一个人搬起来都很费劲。主打的就是粗犷、原始。这上面抹的是木蜡油，其他地方呢抹的都是清漆，板子呢还没有抹。看一下这抹之后的样子，感觉好看多了。现在把板子也给抹了。抹上清漆不仅保留了原木色，也防水防丑。这个角度看着桌腿像个大杠铃。现在已经完全干了，看一下，抹了3-4遍呀，漂不漂亮？亮晶晶的，光滑的很。这个木头呢，我们本来计划给它放到这上面，然后加工成一盏灯。后面因为我们的打孔机坏了嘛，然后就没有办法安装，就不做了。不过我觉得
就这样也挺好看的。我把小桌子搬到这边了，刚刚好，跟这个窗户还挺搭配的。现在把凳子拿过来，往这一放，哎，美得很。现在我们的土房里面又增加了一点色彩，一张小桌子。你别说，这个小桌子还挺有氛围感的哦。满分10分能给几分？点重量越要紧紧的旋转，所以无论如何记得保。这就是我们兄弟俩在山里面盘下来的山中小院。昨天呢，我和我弟把这个院子给量了一下，这个院子呢长是50米，宽呢是30米。现在看到的是前院，后院呢还有10米的宽度呢。后院的话还没有拍过呢，现在看起来的话就是很杂乱。这边原主人放了很多不用的材料，这边呢应该是之前做的养殖吧，还有一个笼子呢，这笼子里面还有一个不知道什么东西。这边应该是之前养的羊或者是猪，很大的一个棚子，现在都已经废掉了。后面这些废弃的材料呢，到时候我们能用的话都给用上。但是我看了一遍呢，能用的并不多。像这个滤网的话还行，可以把后院给围一下。像这些瓦片呢，都用不了了。这个大铁门，这2个门呢就一点用都没了，不是实木的，现在都已经废掉了。后面呢就能看得出来，房顶的结构呢就是铺了一层瓦片。这边的土质呢就特别的硬，都是这个土和鹅卵石掺杂在一起的。这就是后院的空间了。绿色的竹子呢就是分界线，做一个大型的花园还是绰绰有余的。现在呢我们只改造出来了一个土房子，土房子的前面呢我们准备做一个花园，然后中间呢做一个休息区。这边的话我们就保留原状，用来种蔬菜吧。然后上面的话我们准备做一个厨房，然后再做一个生态鱼池。小院后面的这2座山呢，我现在是越看越喜欢了，非常的有特点呀。院子旁边的花椒树地呢，我们准备做一个露营地，到时候把这个花椒树呢只留下来4、5棵就够了。地面呢我们会做一个草坪地，到时候再做一个烧烤的地方，然后再做几个木屋用来露营。这条路呢就是进入我们小院的大路了，一条土路。下雨的时候呢，这条路特别的滑。旁边呢就是一条大河，很大的一条河，里面全部都是鹅卵石。到时候可以运一些过来，然后把这边全部做成鹅卵石的一个状态。这边呢就是小院后面的一个泉眼，虽然说这个泉水小，但是它1年4季不停的流。现在可能是冬天吧，这个水呢就更小了，夏天的话可能会大一点吧。到时候可以把这个地方呢清理一下，然后引一些水，引到小院用来养鱼。小院的后面呢还有一条很不错的水泥路，这条路呢很少过车，往前面走2公里有一个景区，夏天的时候在这条路上散步还是挺不错的。在这儿呢就可以清楚的看到那条大河了，旁边呢就是轨道。下面呢黄色的就是我们的小土房。这火车呢说来就来了，而且还是客车啊，卧铺。大家要是坐这趟火车的话，记得看一下我们的小院儿，那个土房子就是我们的小院儿。老三儿下来喝完糊涂再走呗。兰州到杭州的火车。下面这些老房子呢，就是我们的邻居了，应该有2户人家吧。再往这边看呢，就是村庄了。村子呢不是很大，都是一些上了年纪的爷爷奶奶。在这条路上散步呢，会有很多松鼠跑来跑去的，而且那个松鼠呢就很大，就像这只狗这么大。下来之后呢，这条路也是我们回家的路，也是一条小土路吧，一直走就到家门口了。
这边就是我们村庄的主街了，前面呢都是小卖部，这边还有景区呢。这边呢是我们村上面的情报中心。来情报中心取点物资，没敢说话，怕走漏风声。物资丰富多样，还有冰糖葫芦儿。冰糖葫芦儿。嘿嘿。现在我们去我弟的秘密基地，带大家看一下，夏天的话绝对是一个绝境、仙境。这里面呢养的都是蜜蜂，还是挺多的。到时候我跟我弟呢也可以养一些蜜蜂。我这个秘密基地呢，从小院到这边需要5分钟，还是挺近的。哦，爸，这腿也太长了吧！到了，马上就到了，前面就是了。这就是我弟说的秘密基地，一个小水库。这里面的水呢，都来自这山上汇聚到一起的。这冰还是挺厚的，但是中间的话就特别的薄。这个地方是我弟在村里打听到的，我也是第一次来，他非要给大家下班一下。看这架势，又一位钓鱼佬就要诞生了。这水都结冰了，等夏天的时候，这个水库就会涨水了。这是我们的镇宅兽，喵！哎呀，推！我们用这些木头，居然做了个沙发。这就是我们兄弟俩盘下来的山中小院，5间瓦房，1间土房，还有一片菜地。这边呢还有一片花椒树地，总共加起来呢是2亩地。目前呢我们正在改造这个土房子，今天给土房子添置家具。上个视频呢我们在窗台做了一个小木桌，今天准备在这个地方做一个沙发。当时改造这个土房的房顶，我们卸下来了很多木头，都放到了那边。今天我们挑战用这些木头做一个沙发。挑选好木头，开始下料。先做沙发的腿，2条腿的结构最为重要。沙发腿呢已经做出来了，简单的固定一下，然后继续打孔，做一下沙发的横梁。我们这边呢也将近完工了，地上呢也是一片狼藉啊。我们先把这个沙发组装起来。
这就是没提前画图纸的后果，少做了一个横梁，后面给补了上去。沙发的模型已经出来了，现在打入10公分的螺丝，这样会更牢固。每个地方都打进螺丝，想散架都难。这才是纯实木家具，2个大老粗搬着都费劲。开始打磨，让它焕然一新。现在看着就不是烂木头了，手工打磨一下细节，开始上木蜡油。昨天还是烂木头呢，今天就变成有质感的沙发了。嘿嘿，出来的效果把他高兴坏了。接着做沙发的板面，这个比较简单。4根横梁做支撑，固定好就 OK 了。板面呢也做好了，现在把板面刷上木蜡油，基本就完工了。再刷一遍清漆，基本就结束了。刷完之后放到这儿，让它晾干，就可以搬进房间了。木头的纹理我们都做了保留，我觉得木头上的疙瘩很漂亮，每一个疙瘩都经过清理打磨，很光滑。原始的裂缝也很漂亮。天呢也快黑了，我们准备去镇子上买一些菜回来做饭吃。沙发呢就放到这边晾干。等我们回来的时候也差不多了，到时候再抬到那个房间里面去，看一下效果。收集一点一滴小美满，都是幸福的花样。没道理的开朗，打扮平凡的日常，找到自己最合身的衣裳，只要自己够喜欢。至少还有温柔的眼光。已经到镇子上了，这一路的风景挺美的吧？现在我们去买菜。这个就镇子上最大的超市了，现在进去买菜。没啥人。现在给虎子拿2块鸡胸肉，再拿几个鸡腿，给虎子拿了4个鸡腿，2块鸡胸肉，再拿一坨大白菜。素不卖啥嘛？买单吧。然后再拿一捆粉条，今晚做猪肉炖粉条。瓜子不拿不行了。碰掉了。
3个箱子都装满了，满载而归，回去做好吃的。虎子过来。给你买了鸡腿，好冷啊！这个沙发满分10分的话，大家能给几分？谁给的分高，我就让谁睡到上面。嘿嘿，巴适的很。这边是我们做沙发锯下来的废木头，里面还有锯末，这个锯末也可以用的，也一起烧炕用。放点锯末。之前呢，一直觉得门后面不知道放什么东西才合适啊。直到这个沙发做出来之后，把柜子挪到了门的后面，还有这颗竹子，哎，我觉得就刚刚好。现在看起来就不那么别扭了，有这么一张大沙发，然后柜子，这边就差一张桌子了，再做一张大桌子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做饭吃饭了。今晚吃猪肉炖粉条，猪肉炖粉条里面还有白菜、豆腐。